回到现场，持续来关心白海豚台风呢，就在今明2天，距离台湾最接近。虽然呢，整个暴风圈没有勾到陆地，但是外围环流来看看强对流。今天包盘呢，在淡水呢惊见的巨型的龙卷风，而在双北啊市区好多地方雨呢来得又急又快，人根本没带伞，被淋成了落汤鸡。那么预计呢，明天啊到底会不会放台风假呢？现在包含雨量跟风力，全台在南投以北呢有8个县市是达标的。不过现在就考验县市首长的智慧。那么今天晚间8点就会公布。我们要过去吗？那个很大只巨大龙卷风在眼前前行，驾驶乘客边开边惊呼。对，那白白那个是龙卷啊。看到了，白白。看那个形应该是龙卷没错嘛。龙卷风对。它漏斗嘛。云聚集成漏斗状，龙卷风越滚越大。再换个角度。爸爸，龙卷风，这个龙卷风卷起来了。只见龙卷风将底下大树卷起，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8号下午新北淡水惊见龙卷风成型，还一度引发部分停电灾情。北部一阵狂风暴雨来得又急又快，气象署紧急针对多的县市发布大雷雨国家警报。它最接近我们时间就在今天晚上到明天，而在今天的晚上到明天这段时间，它都会用中度台风的强度来影响我们。最大的雨量就在新北市的山区，还有桃园、新竹、苗栗、台中的山区，还有最大总雨量会到达300毫米以上。气象署指出，8号越晚风雨越有感，中部山区、北部地区将会出现大雨，甚至局部性豪雨。北部山区可能出现豪雨等级以上降雨。而根据气象署8号下午4点公布的最新风雨预测，9号共有8个县市雨量达到停班停课标准。气象粉专也提醒，白海豚有着双眼墙的结构，内外眼墙将会互相旋绕，因此路径上会出现像是海豚跳、摆荡走势，甚至转圈变慢。本岛的路上警报几率应该是几乎是没了。我们要观察是马祖，那以目前的观察结果，马祖发陆上警报的机会也比昨天降低了。但是我们也知道，因为台风一直在摆荡，它的暴风圈离马祖也不会太远，所以这部分我们还是会持续的观察。白海豚台风陆上警报几率降低，但外围环流带来的风雨长浪依旧不容小觑。沿海各地山区还是得要做好防台准备，应对白海豚带来的强烈雨势。3立新闻总导。白海豚台风呢来势汹汹啊，除了沿海要小心风势呢，那么来看看双北的都会区都传出了一些灾情。这强风呢，因为达到了7到9级啊，骑士呢直接应声倒地。那么各地响起了大雷雨，还有呢，在新北民众啊，因为无法骑车，这画面在树林秀泰躲进了百货公司里头。喜来登饭店因为围篱大片倒塌，还砸中了路过民众。有双载机车骑士在基隆市区等红灯时不敌强劲风势，机车侧倒，2人都重重跌地。一旁小货车驾驶看见，立刻以车身挡风。而在双北，风雨同样让人招架不住。外头狂风暴雨，民众用冲的逃进百货公司躲雨，而大门敞开，百货柜上的东西都被吹倒。好危险哦！在新北板桥，风雨大到骑士更是无法动弹，进退两难，只好待在原地。只是暴风圈扫过台湾，各处雨势就相当惊人。北市喜来登围篱还不敌强劲的风势，整片倒塌压到路过民众，而在山上更是风雨交加，站都站不稳。现在呢，也可以看得出来哦，阳明山上这边风势雨势确实变大，非常的多。虽然现在呢，白海豚台风呢并没有完全的侵台哦，但是我们也可以知道哦，这个外围环流的风势雨势在山区来说是非常强大的。周末假期迎来父亲节，还是有大家庭相约二子坪步道散步，在还没感受到风势前，早早下山。今天虽然有点风，但是凉快。平常夏天如果没有太阳的话，有太阳是很热的，但今天这个天气还好。也就是说，以前的一路就可以看得很远，现在今天的能见度比较短一点。不管山上还是平地，都能感受白海豚台风威力。大雷雨狂轰双北，民众只好往餐厅躲，吃个饭庆祝88节。3立新闻王信堂、王翔台北新北综合报道。白海豚台风呢，虽然没有直扑台湾，不过呢，光啊，它是一个中度台风的威力呢，扫过了北部海面啊，各地都传出了一些灾情。来看看呢，在宜兰啊，当地呢，因为啊，最大阵风来到了8级左右，中山路邮局呢2度啊，瓷砖剥落呢，差一点点砸伤民众。而另外来看看乌石港呢的这个赏金船啊，受到影响呢，暂停出港。各地呢，尤其在阳明山啊，主要受到风势跟雨势的影响，中午之
之前呢，因为还没有开始下雨，很多民众上山，甚至到竹子湖的这个土鸡餐厅去吃父亲节大餐，结果没想到下午立刻风云变色。机车骑士直直往前骑，下一秒前方高速瓷砖突然剥落，重重砸向地面，碎片瞬间四散。万一刮起瞬间阵风，恐怕惨遭波及。而骑士从旁边经过，差一点就被砸个正着。惊险画面发生在宜兰市武营街。同一天，宜兰中山路的邮局上午8点多也因为强风吹掉瓷砖，到了11点半左右，一阵强风又吹过，外墙再度剥落，掉落范围大约1平方公尺。短短3个小时，瓷砖2度砸落，邮局赶紧拉起封锁线，禁止通行，所幸没有人受伤。这边有一小块的剥落，然后刚才忽然风很大，然后就整片的就掉下来了。受到白海豚外围环流影响，气象署上午11点31分针对宜兰等地发布路上强风黄色灯号，局部地区有平均风6级以上或阵风8级以上。宜兰市中山路新兴路口一大片选举帆布也被强风吹得上下甩动，其中一角已经脱落，悬在半空中不停乱飘，就怕整片掉下波及底下人车。广告商获报后也赶紧到场拆除。五节文心路2段上午11点左右，一棵路树倒下，占据内侧车道，警方到场管制，直到中午才排除。三星上将路5段一早同样有路树倒塌，热心民众见状直接合力搬离道路。就连乌石港也受到风浪影响，赏金船业者暂停出港。白海豚还没直接影响，强风威力已让宜兰各地很有感，民众外出四面八方都得留意，小心安全。三新闻黄国瑞、胡宇轩宜兰采访报道。